化遗产。是干嘛的？他们？这是沙滩和泡。他们是干嘛的？他们？海湾内。哎呀，人太多。反正要看的人懂，但是有这个下个位置看不多。废物质文化遗产。嗯，排队。三碗汤包子多少钱一笼？三碗汤煎包。煎包。煎包1.2元。来多少个的？来20个。20个。20个。嗯。那个煎饺也来点。蒸饺。煎饺也来点。蒸饺。啊。蒸饺一笼啊。一笼好的啊，一笼煎，20个煎包，好，3碗汤，好的，27块啊。你是谁家的？别弄我冤枉。什么都有。这家什么？这家素包子的。啊，这是煎包。啊，是煎包。啊，对。这是和的，是素的呢？素的。素的，韭菜来的。像这一份多少钱呢？5块钱。5块钱那个的？对对对。5块钱那么多？对，5块10个。5块10个。哦，这个。来来来，拿回去。这也太好了，这就是安徽省宿州市非物质文化遗产煎包。煎包没有会长爷这个煎包好看。煎包，炸汤来人，这个我今天品尝了，没有会长爷那个味道重。咋的？对你尝尝，不要钱吗？没有会长爷那个，主要是它名气出来了。它这个有点儿震撼了，也有点淡了。那个烟有点大，烟有点淡嘛。啊，没有那个里面那个口感。我们三个人干三笼。这啥那多少钱吧？3块。3块钱吧。嗯。4块差不多。4块钱吧。炸的。相当不错。